今天我要与大家探讨一个家居风水的小秘诀，在冰箱上巧妙放置物品，吸引财运，让财富自然而然地流入家门。许多人习惯于将冰箱置于厨房，从风水学角度分析，厨房火旺，而冰箱属金，火克金，将冰箱置于厨房有助于平衡火气。然而，冰箱上的摆放也是一门学问，正确的摆放能带来好运，错误的摆放则可能招致不利。铜钱草，其形状酷似古代铜钱，象征着财富。在家中种植铜钱草，不仅象征着财源广进，还寓意着团圆和好运，是家居装饰的优选。在风水学中，冰箱上摆放铜钱草，可招财进宝，稳定家中气场。富贵竹，又称仙达龙血树，与吉祥的名字相得益彰。富贵竹被认为具有招财作用，置于冰箱之上，能聚集室内财气，为居住者带来好运。水晶，天然水晶作为风水物件，放置于冰箱上，可清除室内煞气，聚集福气与财气，对家人的健康也有积极影响。金元宝，在风水学中，金元宝是吉祥如意的象征，是居家求富求财的宝物，古代被视为高值货币，放在冰箱上能生财旺财。貔貅，作为中国古代神话中的神兽，貔貅能吞纳四方之财，具有驱邪作用，摆放在冰箱上，可俯瞰整个家居风水，辟邪招财。但需注意，貔貅需置于阳光照射之地，方能发挥作用。鸿运当头，即凤梨花，其顶部绽放的花朵红艳喜庆，能增加空气湿度和含氧量，消除疲劳，带来好运。置于冰箱上，还能吸收废气，保持空气流通。金蝉，传说中的金蝉能口吐金钱，救济百姓，成为财富的象征。金蝉摆件常在嘴上雕刻铜钱，非常适合摆放在冰箱上，为家庭招财纳福。但需注意，金蝉的嘴巴应朝向室内，以聚财。黑曜石，自古以来，黑曜石被用于制作佛珠、佛像等风水摆件，能吸纳负能量，辟邪转运。选择葫芦形制的黑曜石摆件，寓意福气满满，高官厚禄，适合摆放在冰箱上。然而，冰箱上并非所有物品都适宜摆放，一些禁忌需注意，以免影响家中的财运和健康。寄放电器，家用电器的磁场可能与冰箱磁场相互干扰，影响家中财运和健康。寄放鱼缸，鱼缸的水汽与冰箱的冷气相冲，影响冰箱散热，形成不良气场。冰箱摆放位置，冰箱不宜置于进门显眼之处，以免外界气流直冲，影响家居风水。同时，冰箱不宜正对厕所，以免受污秽之气影响。冰箱勿对神台，冰箱正对神台，显得不尊重，
可能影响家庭成员的学业和事业。5. 忌放防尘布。防尘布虽能防灰尘，但影响冰箱散热，从风水角度看，可能导致家庭不和。6. 清理过期食品。定期清理冰箱内的过期食品，以免影响健康和事业运势。7. 忌放假花。假花缺乏生机，从风水角度看，可能削弱家中的活力和财运。8. 忌放杂物。杂物的堆积影响冰箱散热，从风水上讲，也影响家中财气。8. 冰箱上的风水智慧。冰箱不仅是储存食物的宝库，也是家中风水的关键点。在冰箱上摆放合适的物品，可以增强家中的正能量，吸引财富和好运。1. 不宜堆放杂物。杂物的堆积不仅影响美观，更在风水上代表着混乱和阻碍，影响家中的气场流通，从而影响居住者的运势。2. 避免过期食品。过期食品的堆积不仅对健康有害，也象征着停滞和陈旧，应及时清理，以保持冰箱的清洁和家庭的活力。3. 不宜放假花。假花虽美化环境，却缺乏生命力，从风水角度来看，可能会削弱家庭的生机和活力。4. 不宜放电器。电器的磁场可能与冰箱的磁场相冲突，影响家庭的和谐与健康。5. 不宜放鱼缸。鱼缸的水汽与冰箱的冷气相冲，可能导致家中的气场不稳定。6. 冰箱不宜正对大门，这样容易让家中的财气流失，影响家庭的财运。7. 冰箱不宜正对厕所。厕所的污秽之气直冲冰箱，影响食物的清洁和居住者的健康。8. 冰箱不宜正对神台，这在风水上是对神明的不敬，可能会影响家庭成员的学业和事业。9. 冰箱上不宜放防尘布。防尘布虽然能保持冰箱顶部的清洁，但可能会阻碍冰箱的散热，影响其使用寿命。10. 冰箱内不宜堆积过多食品。过多的食品堆积不仅影响冰箱的使用效率，也象征着过剩和浪费，不利于家庭的节俭和健康。通过这些简单的调整，我们不仅能提升家居环境的舒适度，更能在无形中改善家庭的风水，吸引正能量，促进家庭的和谐与繁荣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如果您觉得这些建议对您有所帮助，请不要忘记点赞和分享。